全市华人午安，故招之一，健康我行。我是苦林老师，欢迎全球的华人进入苦林教室直播间。金山银山，不如双脚永进能爬山。全球名利、财务、事业，买不到健康跟好睡觉。跟着苦林做之一，与你分享养生健康，不求人。好，我们今天讲说肺部疾病以后，我们如何去慢慢好了，如何去养肺？怎么养肺？我常跟很多人讲，肺部这边危险占了80%。我们从来不重视它的营养素要怎么吸收。紫苏油 Omega-3 要给它，维他命 E 要给它，镁要给它。情绪，因为这就是爱的表达，这跟情绪非常有关联。所以我常讲，爱要给自己爱，爱自己。我们以前都爱别人，爱别人，忘了自己。做到那些，做到感觉身体都垮掉了。一天24个小时，你至少要花3个小时、4个小时在保护自己嘛，搓搓揉揉嘛，不要一整天从头到尾都忙着家庭，你自己都不管，就病倒了，造成怎样？家破人亡，很不值得。冬虫夏草对你肺部有帮助啊，平常绿藻都补充，维他命 C 都补充，搓搓揉按摩棒多搓搓揉揉，多扩胸啊，这样超过你的嘴巴，改变呼吸方式。因为你要用这呼吸，让氧气足够在你的胸部里面。我氧气要纯氧，我不要厌氧。用3中呼吸，氧气只需要1/18，18/7都厌氧。盐巴要多吃，不要少盐哦。盐巴多吃，让你肺部这边有足够的二氧化氯，还有个杀菌。水要喝够。阳光的照射足够，接地气，你肺部就健康了，肺部就健康了。所以我还是希望说，我们尽量平常，我希望你们不要再吃西药，药毒绝对不要吃。我们把青草文化发挥淋漓尽致，去强肝养肺，肝部强化了。你肝脏强化了，优润草要补充嘛，珍珠剂嘛，枸杞起嘛，我们希望台湾政府把台湾的本土的一个物种，叫枸杞起乳剂，大量的培植，很便宜的，让大家都可以吃得到，让种苗，让全台人到处家里都可以种，让我们每个人的肝都强化，绿藻都补充，那很多病都不见了。我们不要等到生病以后才找医生，而且用药毒来毒害它，这是双重的危害。我希望西医4颗子实验的76年证实是失败的，实验的76年证实药毒是失败的。希望药厂赶快结束营业，药厂赶快结束营业。台湾不需要用药，不要需要用药，那是错误的。我们改变一个思维，用青草，用平常自己搓搓揉揉，预防胜于治疗。我们一起努力，台湾是我们的。我们这前面这76年来，我们这样的实验的是一个严重的错误，严重的错误。我们必须要我们的下一代继续错下去，我们的阿祖、阿嬷留下来青草文化就被这一代人完全摧残掉了，这是一个错误的。我们把龙安社青草文化要发挥淋漓尽致，不是吃药啦，吃医就是预防医学，有空没空搅动搓搓揉揉，
手脚末梢，哦，有空没空搓搓，能量区有空没空怎样搓搓揉揉，哦，把这一块变成怎样 Q 弹有力，哦，非常 Q 弹有力，你随时你的细胞完整的磁波共振，哦，人类每个细胞是磁波共振而活的，所以我们要每个细胞完全导电，所以让每个细胞充满了钙离子，哦，充满了钙离子，哦，所以让它呈现阴离子化。有空没空，耳朵尽量搓搓揉揉，嗯，手脚尽量抖动，抖动，要活就要动，要活就要动，让你每寸肌肉都是 Q 弹的，太软不要，太硬不要，我们要 Q 弹的，啊，皮肉分离，这就是最好的保养。